一提到沙漠，人们往往会想到一望无际的荒凉之地，黄沙漫天，植物难以生存，艰难的生存条件似乎不可避免。然而，位于中国内蒙古的富布齐沙漠正经历前所未有的转变。富布齐沙漠是中国第七大沙漠，也是距北京最近的沙漠。沙漠南部为构造台地，中部为封城沙丘，北部为河漫滩地，像一条黄龙横卧在鄂尔多斯高原北部。富布齐为蒙古语，意思是宫上的岩，因为它处在黄河下，像一根挂在黄河上的岩，因此得名。中国政府投资 3.6 亿美元，在沙漠中建造了一条长达700多公里的人工沙漠运河。九年来，1200亿立方米黄河水成功引进沙漠，使这片曾经荒凉的沙漠变成了绿洲。现在，周边村庄可以在绿洲养殖、种植，生活水准明显提高。今天的视频，我们深入探讨中国工程师如何将1200亿立方米的水引入沙漠，以及当地人如何在沙漠中创造财富。富布齐沙漠位于中国内蒙古自治区的一个神奇地方，以其广阔的面积和独特的地理特征而闻名。长约400公里，宽约50公里，总面积13900平方公里。它是中国第七大沙漠。过去，富布齐沙漠以流动沙丘为主，占总面积的 61%， 高度从10公尺到60公尺不等，形状多样，以沙丘链和网格状沙丘为主。这些不断飞扬的黄沙严重影响了当地的生态环境。而且，富布齐沙漠的地理位置非常特殊，这是距离北京最近的沙漠。秋冬干燥季节，来自富布齐的风沙将袭击北京、天津等城市，雾霾天气出现的频率增加。根据研究，富布齐沙漠每年发生30多次沙尘暴，几乎成为中国北方最大的沙尘暴源头。但富布齐沙漠不仅仅是一片广阔的沙海，它还毗邻中国第二长河黄河。黄河全长5500公里，流域面积75万平方里，发源于青藏高原巴颜喀拉山脉，流经内蒙古自治区等9个省份。黄河年水量高达80亿立方公尺。在黄河的水文循环中，每年都会经历封冻和封冻两个阶段，持续时间长达120天。因此，在黄河汛期，水位上升对堤防安全构成严重威胁，可能引发洪水泛滥。如果应对措施不当，洪水灾害可能会造成严重的财产损失，甚至威胁周边居民的生命。富布齐沙漠位于中国北方，是世界上最大、最独特的沙漠之一。它绵延超过18600平方公里，以其流动的沙丘和充满挑战的环境而闻名。尽管条件恶劣，沙漠已成为环境复原和永续发展的象征。近年来，我国政府与当地社会和国际组织共同努力，共同防治富布齐沙漠沙漠化。他们透过固沙、植被复育、绿色产业等创新技术，成功将大片贫瘠土地转变为欣欣向荣的生态系统。富布齐沙漠的重点措施之一是实施三不防护林工程。这个雄心勃勃的计划涉及种植数百万棵树，以建立抵御沙尘暴的保护屏障，并促进生物多样性。该计划不仅减缓了沙漠化，也为当地社区提供了参与生态旅游和太阳能生产等永续产业的机会。富布齐沙漠修复工程的成功赢得了国际社会的认可，成为全球防治沙漠化的典范。它强调了协作努力、创新技术和长期愿景在实现永续发展方面的重要性。